安静地不容踏入，妖主，受死吧、哎！你们是谁啊？敢在青鸾峰说这么狂的话？你若是妖，这两个人看上去像是修仙弟子。你若是人，马上滚开！我爹说过，在青鸾峰人妖平等，你才该受死！你爹是云天青，你认识我爹？ 交出望书剑，饶你一命。望书剑，望书剑，我才没有什么望书剑。不过，我可以让你们尝尝我弓箭的厉害哼。在这山里打架，我还没输过。 师父，这是。孙乃望书记，结阵。天河<走>，停下！<续> 你先离开，我有办法对付他们。你小子，交出望书剑，饶你一命。可我不想饶了你们。天地自然，道气长存，升天大地，移星脱离 帝王书剑为阵眼，的。好磅礴的武气，是群光法阵，撤！我命。 坚持住，我去给你找草药、啊。小子，我没办法再完成你爹的嘱托了。嘱托？哦、修仙的，你弄个结界做什么？人妖本应共存，我唯一能做的。 就是替你们留有这一方净土。一旦我离开，这结界能够护你们周全。离开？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是一个凡人，终究有一死的。有件事拜托你，帮我看好那小子，别让他跑出青鸾峰。嗨、哎，他是人又不是妖，为何不让他出去啊？天和他。 非常人，体内拥有时间至强之力，只是他还不自知。我担心他下山被有心人利用了，恐会引起四海鼎沸，生灵涂炭。小子，你一定要记住你爹的话。爹，大叔 小猪妖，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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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,爹，你去哪儿了，爹，爹？我,我要给我爹报仇！小猪妖，小猪妖。 这都要走出去兰芳了，小猪不会跑出去了吧？我爹说，我娘告诉他，死生在手，变化由心，地不能埋，天不能杀，此之谓无名在我不在于天。小猪妖的命也在于他自己。 空山异动，定是望舒剑气所致。苦寻十九年，终于有了他的下落。我不想让紫英然指此事。你即刻动身，赶在他之前把望舒剑拿到。还有，他的修为在你之上，切勿露面。是，主人。 林莎，林莎还是走了。我也想跟你一起走。 爹，韩凌杀。既然野人拿望舒剑没事儿，那就让他做人肉剑鞘，跟我一起下山。这个死野人也太能睡了吧！ 明彻，你怎么把我爹的牌位和我娘的石头拿走了？什么？不是我的，怎么又是你们？没完没了了是吧？三才朝元阵，天地剑气，三才合一。 不行，他们变厉害了，你快走！不行，我必须带你走。啊！果然是望叔啊！ 师傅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些你好像拿不了，你还是别抢了。有此赤云剑匣，又何惧于望舒剑？怎么样，匣子没了吧？ 杀！你,你。 乃我琼华派密不外传的阵法，你二人如何习得？道友不知其中缘由，勿要插手。道友，这两人一看就不是好人。这位英俊剑仙怎么可能跟他们是一条道上的朋友？道友就是指一起修仙的弟子。再说了，那同伙也是不分长相的。他们三个要一起打我们，那可就惨了。烟雨德魂。 哼，琼华剑术除妖未到，岂容尔等折辱？难道此二人是琼华门人？不行！ 去啊、我要去找他们问清楚，为什么非要抢我爹的剑？还有，这把剑为什么叫望舒剑？难道是它望上去很舒服？笨眼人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要你幸运了还在问这些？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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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怎么了？宁少，你为什么要拿走我爹的牌位和我娘的石头啊？保护你们，嗯嗯，保护我们。嗯。 两个坏人肯定是想拿走你爹的剑，然后杀了你。那当然是不会放过你爹的牌位和你娘的石头啊。所以谢谢你，灵莎。哎呀，所以你就跟我一起下山。下山？啊。可是你也知道我爹的嘱托，而且他也说了，我的体质异常，万一我下山被坏人利用，那我就完蛋了。我是好人呀。 我怎么可能让你被坏人利用呢？啊！可我要是也走了，这青鸾峰就没有人保护了。我跟你说，你留在青鸾峰才要遭殃呢。只要这把剑在青鸾峰，就会不断有坏人来。你留在这里根本保护不了青鸾峰，还有你爹的剑。为什么这把剑会引来这么多祸端？怎么这么多人想要夺这把剑呀、啊？ 所以就是说，咱们最终的目的还是要走出青鸾峰的。你得了解你爹你娘以前到底经历了什么，才知道真相啊。 了真相，再回来继续帮你孵蛋。来，拿好你爹娘的东西，走了。大舅，好好看家。 山上是你的地盘，可你下了山就得听我的啊！哎，还有鸡呢，没见过、啊、你。哎，哎，嗯，好香啊，好吃。哎，这是要花钱的，在山下你这样随便拿东西，那就偷。嗯 <laughs> 还能不能听话了 n <No> 哎呀，瓜都买了，拿着。哎、有杀气。啊？啊嗯？感觉又没了。我看你冒傻气，拿着你的瓜走了。 男女老少，各种各样，来看一看。女生，啊、你看，好多张脸、啊，什么脸？面具。是啊，咱们太平村每逢端午节都有驱孽子的面具戏。哎，您看一下这幅吧，这个叫浪荡子，只有咱们太平村有，最适合您了。浪荡子啊，嗯、啊。你看，医生，怎么样？嗯、很适合你啊、哎。买一个吧。好香的味道。哎哎，别跑、啊！ 给你，给你，给你好等，谢谢啊，慢走啊！哎，刚跟你说的全忘了，是不是全忘了？哦、嗯，不是，那林莎，我这如果肚子饿的话，嗯，脑子也不太好使。老板，来一碗粥，哎，然后来一三份。 三份芙蓉糕，好嘞！来，三份芙蓉糕。你尝你真好。百草银杏粥，你也吃啊、嗯？我不饿。怎么样？嗯，尝尝这个。嗯，这个粥很好喝的。你也吃吗？没事儿，我可不饿。 不是有虫吧？我我好像喝过这个粥。你喝过？这个百草延香粥是太平村才有的，你怎么会喝过？真的？我小时候爹给我做过这个粥，味道一模一样。那难不成说，你爹以前在太平村？那这样，我去问问村长。村长是谁？ 村长就是管理这儿的老大嘛，反正我们要在这儿落脚的，肯定得问他的。好，那你去问村长，我在这儿等你回来。吃了东西果然会变聪明，哎、<呀 S 2> 老实在这儿待着，老实点啊！我回来要看到你。嗯、知道、啊。嗯。弟子有违长老所托，未能带回望书，剑匣也毁了。嗯 你竟然受伤了！弟子被望书剑寒气所伤，才让那小子有可乘之机。长老，据我所见，云天青之子并不惧此剑。他能用望书剑，难道是望书宿主？长老，我在青鸾峰见到了慕容子英。他怎么会去青鸾峰？ 一定是素瑶，暗中派慕容子英去夺剑。你切勿被子英盯上。待你伤势好转，速把云家小子带来见我。遵命。 少侠，少侠，哎，英俊剑仙，我记得你，你剑法好厉害的。那二人为何要劫杀你们？第一，我不叫少侠，我叫云天河。第二，我知道你是个好人，因为你身上没有杀气。第三。 那两个黑袍子，哎，哎，你帮我问问他们为什么要拿我爹的剑啊？此剑能否让我一观、嗯？可以啊。如果真的是那把剑，一定不能让他落入琼花门人之手。哎不对。 这林莎说了，这剑不能随便给别人看的。